现在我们对第三套维修工具的使用方法进行讲解。CI 喷油器，也就是110系列喷油器进行拆解测量。110系列喷油器多用于轻型车、小排量的轻卡、乘用车等一系列车型。110系列喷油器在维修中我们使用的工具有电磁阀螺母拆卸专用工具、喷油嘴压帽螺母拆卸套筒、阀组件紧固螺母拆卸工具、阀组件取出专用工具、高压密封环取出专用工具、专用束线扭力扳手、防磁镊子、垫片专用测量工具。110系列喷油器需要我们本套工具的1、3、6号测量工具，对其进行测量。首先将喷油器固定在台前上，扭松电磁阀螺母。现在我们对台湾进口束线扭力扳手的使用方法进行讲解。首先我们对四个键进行识别，开关键 C， 功能键 US， 上下调节键。我们通过按压 US 设置键，试纸变为 P 模式，按压为 T 模式，我们选择 P 模式，然后按压 US， 选择 NM 和 MP， 上下设置扭力大小。110系列的扭力是电磁阀扭力25牛，我们设定好25牛。 NM 和 MP 是束线扭力扳手的追踪模式，在这种模式下我们对电磁阀螺母进行拆卸时，可以追踪到原有电磁阀螺母的扭力大小。现在我们对其进行试验，电磁阀螺母专用工具束线扭力扳手进行组合。拆卸电磁阀螺母，拆卸电磁阀螺母时，束线扭力扳手屏幕会显示出电磁阀螺母扭力的大小。21.6。取出电磁阀螺母时，应注意电磁阀插口方向，以保证装入时的正确性。扭松电磁阀螺母取出时，应小心取出，防止内部零部件的掉落。依次取出电磁阀、电磁阀弹簧调整垫片、电磁阀弹簧、先贴总行程调整卡簧护套、先贴总行程调整卡簧、先贴盘、复位弹簧、剩余气息调整垫片。把喷油器再次固定在台前上，用阀组件紧固螺母专用工具空心内六角扭松阀组件紧固螺母。扭松时还是用我们的束线扭力扳手对阀组件紧固螺母进行拆卸。拆卸时追踪阀组件紧固螺母的扭力。扭力50牛米。取出喷油器，用专用工具扭松阀组件紧固螺母，取出先贴调整垫片、阀组件紧固螺母、先贴轴、先贴导向盘。在此我
添加一个说明，在扭松紧固螺母时，大家要选配好质量可靠专用的内六胶工具，避免在扭松时把掀贴杆扭断。取出辅座，阀丘，喷油器上部电磁阀部位的零部件拆卸完毕。大家看一下电磁阀弹簧调整垫片，调整垫片的厚薄决定了排放油量的大小，掀贴生成调整垫片决定了掀贴生成的大小，对余喷油量的影响较为明显。剩余气息调整垫片，剩余气息的大小决定了电磁阀响应速度和响应时间。掀贴总行程调整卡簧，掀贴总行程调整卡簧的厚薄决定了喷油器缓冲生成的大小。现在我们对喷油器油嘴端进行拆解，再次把喷油器固定在台前上，利用喷油器油头端专用拆卸工具拆卸喷油嘴紧固螺母，利用竖弦扭力扳手归零扭松式可追踪到喷油器紧固压帽的扭力大小。好，51.9牛米。扭松喷油器紧固螺母，取出喷油器紧固螺母，小心取出喷油头，防止内部零部件掉落。导箱套筒，喷油嘴弹簧，喷油嘴固定销，喷油嘴弹簧垫片。利用我们阀组件取出专用工具，取出阀组件。利用高压密封环取出工具，放入喷气体，轻轻转动，取出高压密封环。高压密封环支撑垫片。110系列喷油器拆卸完毕。